台铁普悠玛号今天上午10:49，准备要通过七堵站的时候，发现第一车的车下有异音，临时停靠检查，结果发现车底缠绕了一根粗的铜线，因为列车停驶检查，也让旅客一度挤满在月台。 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列车的车底下有一根长长的铜线，造成刹车相关的零件受损。当时紧急调派其他列车来接驳旅客，并且派遣人力巡查树林到七堵沿途的路线，没有发现其他异物。目前已经由运安处详细查明当中。台铁也说明，该事故没有影响到其他班次的旅客，对于受到影响的乘客也深感抱歉。